好，来我们看这一题，它有一辆巴士，它从 Town 一，它是15000时，然后它在那个 Town G 17000时到达，所以我们知道它的 time 呢是1700减1500，所以它是2个小时。然后同一天，然后 distance between 这一个是它的 d，是195 km。哦，这一个题目呢，它的问题其实是出在这一边。马来文版跟英文版的那个题目不一样，然后它后面给的答案是以那个马来文版的来作答，所以是2小时30分钟，所以它这一个是等于2.5小时，OK，2.5小时，所以这一题的问题是在这一边，这一个是1730时，你们自己改一下它的那个题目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还要找它的 speed。然后我们的金字塔在这边，这一个 d，然后 st，我要找 speed 的时候是 distance over time，然后它的 distance 是195 km，然后它的 time 呢是2.5小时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我就有195除以2.5，然后我拿到的就会是等于78，所以它答案是78 km per hour。OK，好，来，所以这个答案是78 km per hour。